昨天下午处理好锁匙被锁在拖车里面的事情以后，就开车去了露营地的停车场。这露营地停车场就是昨天买的这个野地露营的许可证里面的指定停车场。到了那里已经天黑了，再徒步2英里进去露营，也没有这个勇气了，还是在露营地，直接在露营地的停车场睡觉。晚上，哎呀，那里一点光都没有，就出来拍一点星空，不过有点冷。哎呀，拍拍，煮点泡面吃。躲在车里面睡觉。第二天一早，从开车出去，从大路的另一边徒步进去，稍微比原来那地方近一点。同样是一个露营地，那地方非常安静，但是听说有黑熊、棕熊出没，那会出人命的。哎，进去兜一圈出来，吃点饭。一直就想把这条路走完，往里面一直开，开到这个最后这地方呢，是一个农场一样的，以前有人居住，有人生产，这叫一个叫魔荒。那这里你看，它木头盖的房子，各种各样的官牛的，储存粮食的，啊。那种魔方就是可以把这个麦磨成粉，然后弄出面粉来的，各种各样的玉米呀、什么啊，估计在这里都可以做。那这魔方就这样，有时有水，开一会儿，它可能水不够。我进去跟他聊一会儿，那个管理的那在里面操作的那老人家说，有时候水，现在水不够了，有时候就开，有时候就要停下来蓄水。如果一直开的这个水呢，不够带动这个轮子转。它这轮子转里面还安装有还能用的那一些磨麦呀、磨什么那种东西。那我跟他说，我爷爷以前也有一座这种魔方，解放后。到我到十几岁的时候就拆完了，就没有了。跟这个就是基本上都是相似的，用水力发电。今天在这兜一圈，差不多看完了，准备本来想以为那里有一条路直接出去，结果发现那个只能给小车的，我拖挂出不去，所以才兜到这个魔方。结果从另外一条路准备去 Lusville 大英山国家公园，基本就先玩到这里，剩下的以后有机会再来。晚就开出去到外边小镇过夜，比较自由。在公园里面不在指定地点露营地露过夜的话，都属于违法的。去外面比较自由一点，到处可以。